十二章我们要介绍众波，众波我们又拿声波来代表啊，声音就是一种众波，众波的意思就是这个指点震荡的方向跟波的传播方向相同啊。众波最常见的例子就是声波啊，声波啊，它在震荡的时候呢，震动方向跟行进方向一样啊，平行。那这个时候空气会产生啊密度跟压力的变化，密度会有变化，压力也有变化。那么声音的这个振旋形态的波函数仍然是跟横波差不多啊，差不多。那么它可以是这个振幅的波啊，它可以是这个密度波，也可以是这种压力波，也可以是它的这个震荡的时候它的这个那个叫做它的最平衡点的位移波啊，它是位移波，我们也可以用压力波，也可以用密度波来表示啊。好，那么我们先介绍声音 audible waves， 并不是所有的这个众波都是声波啊。我们声波呢，它是震荡的频率介于20到2万个 Hz 这个波段之间的波，我们耳朵啊听得见，这是大概了哈。有的人可以听得比较高的，比2万 Hz 还高，有的人可以听得比20个 Hz 还低啊。这个波段的波人的耳朵可以听得见啊。那么再来一种叫做次声波，次声波频率低于20个 Hz， 这个波呢人的耳朵听不见，但是其他的动物啊可以听得见，比如说大象可以用这种波段来做它的沟通之用，而且它沟通的距离可以达数公里哈。那再来一种叫做超声波，凡是频率高于2万个 Hz 的波段啊，这个波我们也称它叫做超声波，我们人耳朵听不见，可是有其他动物可以听得见，比如说那个狗啊，它就可以听到我们听不见的啊声音。比如说夏天我们看到狗啊懒洋洋的躺在地上，就突然站起来好像发神经一样啊，耳朵在那里转，那就是它听到什么声音啊我们听不到啊。还有我们常常用在医疗上的超音波影像也都是用这种波段的波。好，首先我们看众波的行进速率。Traveling speed of longitudinal wave 啊。好，这是一根管子。一根管里头有空气，跟外面空气其实是一样的啊，密度是 rho。不过这根管子的这一端呢，它有一个 piston， 有个活塞啊。那么我们可以把这个活塞呢啊用力，用一个 pressure 压力把它一挤挤进去了。比如说用个 P 加 step， 加一个 delta P 的压力，就把它从这里挤到这个地方来。它做了一个 delta S 的位移啊。那么这个音柱呢，空气柱呢就受了扰动，对不对啊，受扰动。好，那么这个扰动会从这边传过去啊，整个比如说这个空气柱的长度 ,delta X 是等于啊，它声音的扰动从这里传过去是以 V 的速度传过去啊， ,delta T 秒呢，你这里有扰动，这里产生这个扰动啊，这个声音就这个绕头已经传 ,delta T 秒传到这里来。啊，那么这个 piston 往前推的时候它有一个速度叫做 U,delta T 秒就推到这个地方来。啊，那这个位移叫做 delta S。好，那我们说在 delta T 秒里面
受影响的气体它的体积是等于就是这段受影响的切面积乘上 delta x、啊、delta x 呢是等于 v 乘 delta t。 好，那么这个是因为冲力，你看 p 加 delta p 是 pressure， pressure 乘 a 就是一个压力了啊，压力，这就等于是一个冲力啊，一个 impulse。 那这个时候减少的体积呢是等于切面积乘上这一段的体积，这一段体积我们就可以用 a 乘上这个长度，切面积乘这个长度，那 delta s 呢又等于 u 乘 delta t， 所以 delta v 是这个，这是冲力而减少的体积，这个是受影响的这个空气柱的体积。啊，空气柱的体积量模，体积量模哈、啊，我们上一章讲过，它是在 delta p over delta v 再 over v。 那 delta v over v 你把这两个比一比呢，正好就是 u 比上 v， 所以 b 是等于这个值啊，等于这个值。那 delta v 是变小了啊，变小，这个变大，这个变小，负负得正了啊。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呢，我们都是用正号了啊。好，活塞对空气柱的冲量就等于 F 乘 delta t 了。你看它有这么大的力作用在活塞上，一直推进去，作用了 delta t 的时间，那就等于 a 啊乘上 delta p， delta p 就是增加的压力啊，乘上 a 就等于力，哎，压力是每平方公尺有多少牛顿的力嘛，这是力，这不是压力，压力乘 a 就是力，乘上 delta t。 好，那冲量呢等于什么？等于这个系统改变的动量啊，对不对啊？那改变的动量呢啊，比如说这个就是它的体积啊，体积乘上这个密度乘密度就等于质量嘛啊，那就是 delta m 乘上 v 啊， mv 就是动量啊，这是改变的动量是这个。好，那么我们就拿动量和冲量等于这个物体的动量的改变啊，动量的改变，那把这个带到这一边来啊，这个带到这里来，我们就得到这样的一个式子 delta p 等于 rho uv、okay? 好，然后把这个 delta p 带到这里来，那 b 就等于这个。好，这里头 u 跟 u 约掉了，变成 rho v 平方啊，我们就得重波的速度呢是等于根号 b over rho， b 就是 bulk modulus 啊，体积的，我们叫做体积的这个啊量模啊，改变的量模、okay? 记得这个是这个啊，横波跟重波你两个摆在一起还记啊，非常记得住。如果它在流体里面，我们当时用 bulk modulus， 不声音呢，如果是在固体里面传播呢，那我们就是用这个杨氏量模啊，杨氏量模 ，OK， 把这个 b 把它换成杨氏量模就好。那么空气里面传播的声音的速度啊，又跟空气的温度有关。在零度的时候，空气传播速度通常是331个 meter per second， 然后它有温度的话呢，这个温度要用绝对温度啊，那我们多乘一个根号加啊 Tc over 273度度 C 啊，那不，这个我们现在这本来要用绝对温度了，我们现在都把它改成 C 度啊， C 度啊，那么这个就是
当温度是零度 C 的时候，这个零的话就是这个啊，射音速度是这个零度 C 的时候。不过你们以后做题目要看，它题目里头啊，往往会给你射音的速度当时是多少，嘿，啊，就是这个数字你要有一个底啊。如果它都没有给你的话呢，那你就假设射音的速度是这个啊。好，那么我们现在看看压力波啊，在空气里面，声波是气体分子纵向振荡所产生的位移波，它又是气体，你看它这个分子产生振荡当然是位移了，可是它振荡的时候啊，会让这个空气柱啊，有一部分的这个密度变小，有一部分密度变大，然后这个密度大跟小的地方啊，会传播，因此我们又称为说，不是这压力变大或者变小哈、啊，那所以它是压力波，它密度变大也会变小，那它又是所谓的密度波，就说这个空气柱里面呢，它受扰动的时候啊，气体分子会有位移，所以它是位移波，这位移会挪动。那气体里面又产生这个不同的压力啊，这个压力呢，也以波的形状在行进，所以又叫压力波。它的密度又有局部的不一样啊。那么它又叫做密度波。那么我们现在呢，先看位移波。位移波，我们以前讲的那个弹性波、横波就是位移波啊，指点对它的平衡位置。震荡的时候啊，它的位移与指点与介质的位置跟时间的关系啊。那现在我们要看这个在纵波里面的波函数，它的位移波的波函数，我们假定现在用这个，不是用 y， 以前我们是用 y 对不对，现在我们用 s 啊 s。不，你要注意，有的书上不用 S 了，啊，那我们这本书用 S， 我们就用 S。这 S maximum 就是最大位移，就相当于我们以前弹性波里头的 Y maximum。不过 Y maximum 是横向的震荡，这个是纵向的震荡。嘿，好，我们用余弦函数。以前我们用正弦函数来表示，对不对？啊，我们现在用余弦函数来表示。假设啊，这个形状其实跟我们那个横波是一样的形状了啊。好，然后我们有体积量模，体积量模，我们就得 delta p 啊等于 b 乘上 delta v over v。好，那么。我们所说的你在空气柱里面加一个压力啊，是加这个压力，不是一个 P 啊，我们是压力是本来就有 P， 后来加一个 delta P 或者减一个 delta P 啊，所以这个增加的就是 delta P。 那现在我们讲这个在这个式子里面呢啊，这个是 delta P 了，可是 delta P 写在这里啊，我们注重的就是这个，你用 delta P 呢比较不太合适，我们就把它改回 P， 这个 P 跟真正的 P 不一样啊，这个 P 就是 delta P， 就是你增加或者减少的啊，正常的压力增加或者减少的压力等于这个。好，然后我们把 delta V 写成切面积乘上这个 piston 移动的这个距离， V 呢就是受扰动的啊，它就是 A 乘上 delta x。 好，那么我们现在假定说 delta s 跟 delta x 都无限的趋于零的话，那这个式子啊，我们可以把它变成啊 A 跟 A 约掉了，这就变成ds over dt， 我们用 partial s over partial x 啊。好，那么 s 等于什么呢？ s 是这个。好，那么它对 x 来做偏微分以后，
就变成这个东西，变成这个啊，变成这个。然后呢，我们把这个沉出来，变成这个样子的，啊，变成这样子。然后我们再把啊前面这个啊 D 应该 K 留在这里 ，D 这个我们用重波的速度速率啊，重波的速率 V 等于根号 B over rho zero，rho zero 就是说正常没有受扰动的这个气体的密度啊，那可以写成这个样子。那然后我们又把这一项，因为它是一个常数了，把它写成 P maxima， 就相当于这个压力波的振幅乘上这个东西啊。好，那么因为我们前面位移波是用 cosine 来表示，那现在我们压力波呢，也把它改成用 cosine， 两个好比较它的相差。像这个就比它落后一个二分之派，对不对？就是说压力波，就是同样是一个空气柱啊，它的位移波是这个，它的压力波呢是这个，压力波是这个啊。好，我们现在来看压力波啊，它跟位移波啊，这个是压力波的振幅了，对不对啊？这是位移波，这个是压力波，那么这两个之间有二分之派的相差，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压力波的压力是最大或者最小的时候，正一或者负一，就是正的这个或者负的这个的时候啊，那么位移波，这应该是 S， 我写错了哈，这写的以前的弹性波 S 是零，哎 ，S 是零 ，OK， 哎，因为这个可以写成 sin 嘛，对不对？这个是 sin 嘛，啊，它等于这个一或者是负一的时候 ，cosine 就是零嘛，对不对？啊，好，或者是说压力波等于零的地方呢，位移波的绝对值有最大值。这也是 S， 我写错了啊。那位移波有最大值啊。好，那么我们为什么要弄压力波呢？因为啊，声波我们用位移波来表示的时候啊，它的振幅往往很小，位移波的这个位最大振幅很小，是这么大。10的负5次方米特到10的负11次方米特之间啊，10的负5次方米特是多少呢？10万分之1公尺啊，我们拿这个最大的来讲，就10万分之1公尺，我们没有办法啊，没有办法看 OK， 像这么小的东西你用显微镜都看不出来，没有办法测，你测它的这个振幅没办法测啊。但是我们如果改成压力波的话呢，哎，压力波改变一点点我们都可以测出来，我们有这个仪器可以测出来啊，可以测出来。所以说我们通常空气啊要量测的时候啊，我们都是用压力波啊，压力波啊。你压力波如果出来，这个当然有一定的 phase difference 的关系，那么这两个关系找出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压力波把它变成位移波，对不对？好，然后我们现在就看这个，这个就是压力波的振幅跟位移波振幅的关系，这个要记一记啊，哈，啊，记一记，看压力波的振幅跟位移波振幅的关系。我们现在看一个例子哈，这个就显示这个压力波的重要性。我们说正常的大气压力大约是10的5次方个 Newton per meter square，
在1000个赫兹的频率的时候，耳朵所能够容忍最大的声音，它的气压变化量大概是28个 Newton per meter square， 就是说我们一般是承受这么大的压力的。如果这个压力增大这么大，或者是减小这么大，就增大好了啊，增大这么大，减小也一样哈，我们耳朵就吃不消了。你最大忍受，我们假定就在这里。我们现在要求，在这个时候，声音的最大位移是多少？这个是压力的最大位移啊，压力波啊，压力波的振幅啊，压力波的振幅。我们现在看它位移的振幅是多少？零度 C 的时候，空气的密度是这个，声音的速度是这么大。我们把 K 算出来，200 over lambda， 等于19个，因为我们要用这个来算嘛。你现在知道 P maxima 要求 S maxima， 对不对？ S maxima 这个已经知道了。那你现在分母就是 K 要知道啊， Rho 要知道啊，声速要知道啊，所以我们这个为什么要求 K？ 所以这个问题啊，你做的时候你第一个试着把这个写出来，说这个压力波振幅跟位移波振幅有这个关系，所以你知道这个要求这个的话，你现在把这个求出来啊，然后你再来算这个啊，带进去是这么大。就说我们的耳膜的震动啊，差不多只要10万分之1公尺的话，那我们就很难受哈，很难受。那么这是最大声音。好，那再我们看第二个例题，同样是1000频率，你耳朵能够听到最小的声音，它压力的变化呢是2×10^-50 N/m². 你看，只要稍微的压力的变化是10万分之1啊，和大气压力的话啊，10万分之2个大气压力的话，那么我们耳朵还能够听得到。你们听过最小的声音是多少？是什么声音？大概是窃窃私语，对不对？啊，好，那现在我们看，第二个例题。这个时候还是用这个式子，其他的量都一样，就是这个变了。最后的结果是什么？位移波的振幅是多少？10×11 次方公尺啊！就说你的耳膜只要震动10×11 次方公尺，你就听得到。这个是什么 size 你知道吗？10×10 次方是什么 size 你知道吗？原子氢原子的直径呢？氢原子的直径呢？你比氢原子直径还要小1/10倍，你耳朵就能够听得到。所以我们耳朵啊，灵敏的不得了，灵敏的不得了啊！所以越灵敏的仪器我越要保护好，对不对？所以我们耳膜都是长在耳朵里头啊，没有说长在头顶上像天线那样子啊，就是要保护的很好，多注意一下。你看这个半径啊，这个直径比原子的半径还要小10倍啊，还要小10倍，可见到我们这个耳朵啊多么的灵敏啊。那么因此压力可以测到这么低，那我们的这个，所以压力我们要用压力波，就是这个原因啊。好，然后重波的功率，我们波都是传播功率跟强度了啊，是传播这个能量跟功率了啊。好，我们现在假设我们这个正弦波震荡的时候仍然是做简谐运动
啊，振动的方向跟波的传播方向一行进方向一致，还是间歇运动。然后所有的阻力都不算的话，理想状况之下它没有能量的耗散，所以呢它的基键能保持定值。基键能保持定值，因为它是一种间歇运动嘛。间歇运动的特点是什么？总基键能等于最大的动能等于最大的位能，对不对？好，那现在我们假设空气柱里头波的函数是这个，波函数是这个。好，那么我们在任意一个位置取一段位置 X， 在弦里面 X 的地方取一个基数 delta X， 取一个基数 delta X， 它的动能呢就可以用二分之一，所以 delta X 的这一段的弦呢它的质量是 delta M， 所以动能就是二分之一 M delta M U 平方。 U 就是它震荡的速率，不是波的传播速率啊。这个 delta M 呢我们可以用体积 delta M 的这个这 delta V 乘上它的密度，然后可以 U 呢可以变成 partial S over partial T 啊，这个数字就变成这样子的啊，这个微分一次变成这个，然后可以写成这个样子，这个样子 OK。那么假如这个 delta x 很小很小很小趋于零的话，那么 dx dek 就是说这一小段的这个质量基数它的动能是等于这个值，我们把这个改成啊 dx 啊 delta x 改成 dx 就是这样啊，就是在位置 x 哦。那么我们取一段一个波长的一段，因为一个波长里面呢、它的震荡呢位移有最小有最大，然后又最小又最大又啊，它有一个周期性的。那么位移最大的时候就是速度最小的时候，速度最大的时候就是位移啊最小的时候。那么因此它的动能跟位能呢其实是一样的了哈。这一段的积分总动能是这个一个波长，同样的道理它位能也是这么大。好，那么所以这个总能量呢就是位能加动能总机械能。好，它被一个周期的时间来除，就是它的功率在一个周期的时间来除，二 t 来除，那么 t 呢我们可以把它变成这个 f 啊，变成 f， 然后啊，我们又把这个 f 跟 lambda 啊 f 乘 lambda 等于 v 啊，又你这个就可以变成这种形状，哎，变成这种形态，所以它的功率啊是跟什么成比例呢？跟最大的位移。就是跟位移的振幅成比例，还有跟频率的平方成正比啊。啊，强度就是你这个单位时间通过垂直通过单位面积的能量，那就是等于功率被面积来除啊。这个被面积除呢，我们可以这个 A 约掉了啊，就等于这个，这个就是重波的强度 ，OK。好，那么我们现在把我们前面算过啊，压力波的振幅跟位移波的振幅有这个关系，我们把这个呢啊 K 就把这个变成这个形状啊 ，K 跟 Omega 有关系了啊，然后啊哎把这个带到这个式子里头来啊，我们可以得到这个要记一下哈，声波的强度啊，等于它的功率啊，等于不是等于它的压力波的平方，压力波振幅的平方被二 rho zero v 来除啊，单位是瓦特 per meter square 啊，这个是我们看它的强度。我们看刚刚有强度对不对？强度
好，那么强度啊，因为它差的很多啊，它强度差很多。你看它，我们刚刚讲的最大的这个压力波的最大的位移波跟最小的位移波，哇，差差不多十的五次方这么大啊。那么因为这级数差的很多，那你现在我们不好用这个数字来表，这个数字来表这十的负多少次方，那不容易看，不容易看出来啊。我们就用另外一种定义啊，叫做强度的级数，用贝塔来表示。它的定义就是十乘上 log， 以十为底的 log 啊 ，i 比上 i 零 ，i 零就是我们设定一个标准，设定一个标准啊。这个标准呢，就是十的负十二次方瓦特 per meter square， 这个就是 i 零，这最小的最小的声音。如果你这个跟这个 i 零一样大的话呢？log 一就是零，对不对？那就是代表它的强度是零，这个单位就是 dB decibel， 叫分贝啊，零分贝。嘿，刚刚我们听那个男高音呢，一百分贝啊。好，那么这个 I 零是用这个做标准，嘿，贝塔就等于十乘 log I over I 零。你这 I 就是你实际上有多少啊，实际上你的强度是多少带进去啊，然后计算出它这个强度的分贝数出来啊。比如说你一个瓦强度是一个瓦特 per meter square 啊，那这里就是一了。那这个地方是多少？十的负十二次方，十的负十二次方，那么就相当于 log 十的，这十的负十二次方分之一哦，就相当于 log 十的，有没有算出来？没有算出来，啊，没有算出来，没有关系，那就相当于啊，log 以十为底，十的十二次方，好，十二乘到前面去，乘十就一百二十，那后面就是等于一了 ，log 十不十就是一了，对不对？啊，那就是120个分贝。哎，你们看我讲义上面有一个表啊，可以做个参考。哎，好，那么我们今天就先介绍到这里。